哦，它们太讨厌了。哎呦，太硬了。看吧，我失去了牙齿。既然这样，我再也不会碰它们了。你只是不会吃它们。你不用吃贝壳，要吃里面的东西。看，这就是美食。现在来装饰你的蛋糕吧。好臭啊！我必须吃吗？当然。我的手怎么能抬起来的？我怎么能破坏美味的蛋糕呢？